以前的人好很烂。我天哪，这是什么？走开走开走开，不要靠近我，他会追过来。哇，好多僵尸在那里。对，因为有猪人。加油，我相信你射他，现在在你那边，小心。他没在我那边，你不要吓我。我以为他跑到我这边来了。哎，王八蛋！吃了苹果，他妈了，他又跳，救命！在这边最可惜的东西就是没有水。小心你后面又有啊僵尸！僵尸，我看到了。不要踢我！不要踢我！不要踢我！他死喽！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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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西天吧你！哇，金苹果耶！就是掉了一个金苹果。金苹果，一个金苹果等于一个杀一个僵尸。我只掉了一个金苹果。啊，好可惜哦。哦，还有个斧子。哈，斧子。没啥用。斧子能杀僵尸。好吧，还有多一只在前面，等一下我去把它抓过来。哎呦，它在悬崖，小心不要被打下去。被踢下去。打下去，这个在……哇，过来过来，不要给我压力，快点过来。很窄啊，那个位，一被打下去完蛋了。天啊，你不要站那边！啊哈，你站那边啊，容易看到你。哎呦，不对，他告诉你了不是吗？哎，他能往我这边跑。不要不要跑，不要往那边跑，反过来，你看得到我？你在哪？我看到你了，跑到你那边了。在我靠近那个神台比较好哇，幸好有那个金苹果，不然我死了。我感觉我靠太近，他也跟着我。小心，他在跳。对啊，你在他的十米里面，他就会看到你。对。我觉得我现在杀这种太放松了，有点不太好。啊！完蛋了 ，baby 僵尸完蛋了！啊！太远了，射不到。妈的，太远了，这个人。你照顾他就可以了，不要让他乱跑 ，OK 啊，他死了，后面全部都死了，乖，你不要跑到悬崖，我会怕。要踢我出去，你不要踢我。Yes， 他死掉了。耶、yeah, ，你可以爆炸我了。我哇，一个箭还有一个弓。耶、yeah ，哇，两个箭，一个弓，你拿一个箭吧。多赚钱，三个。对呀、啊，你可以拿来给阿扎拉用，他就不用杀僵尸了。人家一开始也是这样杀的。我用现在的人全部都是跑去带去哈萨那个门那里，打一次，杀那个僵尸，打一次杀那个僵尸，我直接打到。我见过还有人在就是那个，叫什么地方，叫做。Warrior， 对对对，那个地方打。哇，那个是最惨的，我曾经看过一个人飞。没有，那个地方可以，就是可以不受伤的。对，就是在那个绿色的那个东西挡住。对，但是那边的巨人好像挺少的，要等好久。你把他带进去的话，如果你站太远，他会跳，人他跳的时候你就会飞。他跳的时候，你就从藤蔓上掉下来就可以了，他就震不到你了。对呀、啊，但是我觉得比较麻烦，因为你要带到那个位置还是比较麻烦。他跳几次，他踢到你，你就要喝一次。我这个方法，我妈的、哎，吓死我了！天哪，我也是，我也想，从天上掉下来的。走吧，我带他走，你不要太接近，等下他会追你。过来吧，王八蛋！呀呀呀呀呀！快跑啊！
僵尸啊，我好讨厌你啊，公没开事的。啊！我先跑来跑去，你可以射那个僵尸，射到一只啊！诶，还要是怎么没样？我要收解到。决。天啊，希望我后面没有僵尸，没有巨人，我会想哭。哇，天啊，他跳两次。不说话的跳两次，好恐怖！你知道他有时跳对吗？哦，谢谢你。你不要在没有事情跳，我打你三次而已，你就给我跳一次，他妈的！耶，他上天了！哇，又给我跳，他妈十的，你天死！跳了一他次，死跳啊！对，我有带牛奶，对对对，我有带牛奶，可以乱吃这种东西。耶，有掉弓！我看到一把弓，好像就觉得有把弓。天啊，你可以包扎我，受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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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耶，你要弓吗？我有一把了。